这个飞行堡垒5啊，模具型号 FX80 哥，这个机器说实话，问题比较多啊。比较常见的就是 CPU 供电短路，烧 CPU，这是一个特别常见的问题。另一个就是这个外壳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已经坏了，坏了之后它贴了纸，做了一下稍微保护。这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咱们在开合屏幕的时候啊，可以看到这个壳会撬开，会撬这个它这个已经坏的特别厉害了，看来这里面还拿了这个502还是什么胶水粘过啊。这个机器问题出在哪儿呢？好多可能认为是这个平轴啊，其实它本身不是平轴的问题，它的问题出在这个 A 壳上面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 A 壳上有4个螺丝柱，它这个平轴呢是固定在这个螺丝柱上，通过4颗螺丝呢拧在这上面。如果这个螺丝柱啊，它是这种螺丝柱上的这个塑料上面的，这个比较小，它一用力呢，它就会螺丝柱掉了之后，这样的话就是固定不住了。这个问题维修呢，就是我们常见的就是换 A 壳，换一个全新的 A 壳。好在这个 A 壳价格卖的不贵啊，其实算是挺便宜的。换了 A 壳之后呢，因为你经常这样开合啊，受力，不但要换 A 壳啊，还要这个调平轴，把这个平轴调松，调到不要这么紧，这样的话我们就能用得住啊。这是我们维修的一个小秘诀。今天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具体怎么更换啊，一些注意事项。因为这款机器卖的也挺多的，这个问题出现的也比较多，给大家讲一下呢。如果有条件的话，咱们自己可以更换这个东西啊。我们从一个小白的角度去修啊，我们就不偷懒了，把这个整个上半套给它拆出来。因为这个机器我们换了 CPU 的，所以底壳还没有装。我们先把这个，当然第一步是断电啊，因为它电池有问题，我们直接没装。第二步是拆这个屏幕的整个上半套，左边一根屏幕排线，右边摄像头排线，然后就是下面的平轴螺丝，一边2颗。注意一下，这个上面画的有小三角的是拧到这上面的，没有小三角的是拧到地壳上面的啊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把屏幕的上半部分取下来，这样方便我们操作啊。这里面比较麻烦的一点呢，是拆这个屏幕下沿的这一边，因为它是用胶条贴在屏幕上的。如果操作不好的话，很容易把这个屏幕给拆坏啊。这个我都拆坏过，实话实说，所以一定要小心。我们可以找一个塑料的拨片啊，这样我们先从下沿把这个壳的这个卡扣先给它扣开。这里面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要从下沿扣啊？正常我们拆应该是从上沿扣，从上沿扣的话，我拆开之后大家就明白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没？现在这个是屏幕的，其实这个下面的塑料啊是屏幕的一部分。如果你从上面拆的话，你应该就划不到这个屏幕的这一部分这个膜。我们从下面拆呢就可以这样，那就损伤不到屏幕啊，它这个粘得很紧。这个胶啊，真是粘得特别结实，双面胶。这个其他的我们就从内部扣啊，从内往外扣，上面没有胶，就可以直接这样扣。当然这两边啊，它这边坏了，我没管，还有一颗螺丝啊，这有个胶垫儿。
只有2颗螺丝啊，一边一个。这个胶垫取下来，胶垫要找个地方放好啊，不然丢了还不好补，容易粘到别的地方去。现在就能给大家展示一下里面的一个情况啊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是屏幕的一部分。如果你从上面插的话，就直接插到这个液晶排线上面，很容易损伤屏幕啊。因为这个好像之前就是被他自己拆过。如果我们没拆过的话，这个胶带、这个胶条啊，整个胶布是贴在屏幕上面的啊，不会这样翘起来。然后下面的这个你看它这个都已经粘过，频线都粘到上面去了。能不能把它取下来？这粘是粘不住的啊，它受力是很大的。这个拆的话，因为壳是需要换的，我们是保屏不保壳啊，壳就无所谓了。先把屏幕完整的拆下来，不能把屏幕弄碎了，弄碎了得不偿失。先把屏幕整个取下来。屏幕下面这个有屏幕排线，这样一抽，这屏幕排线就取出来了。先把屏幕保护好。现在在拆平轴，我不知道这个平轴它粘的这么结实，能不能把它拆出来啊？这没粘过的话，一拉就下来了啊。其实它这个平轴也断了，这一部分断了，其实关系不是很大。我们调一下平轴的，我们把平轴调松了，它也是完全可以支撑住的。因为我还没有预计到它这个平轴也断了，所以没有购买平轴的配件。这是摄像头的排线，我们顺着这个把它理出来就行了。注意拆这个摄像头啊，摄像头也是粘的比较紧。这样排线加摄像头取出来了。下一步拆天线啊。这天线也是粘上的。2根天线，一白一黑。
右边的平轴没有断啊。这样整个 A 壳取下来，这就没有用了啊。现在我们来把这些东西装到这个新的 A 壳上面。下面重点来了啊，给大家讲一下比较关键的东西啊，一定要调平轴。这个平轴上有个螺丝啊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平轴调松调紧。逆时针就是松，顺时针就是紧。这样的话，这个松紧的这个力度啊，这个需要大家自己去试啊。因为我这个调的多了的话，所以用手能感觉出来差不多什么样的这个力道比较合适。基本上就这样掰的受一些力，比较轻松的话就可以了。再调一下这边的一个。我这儿有这个专用的套筒啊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咱拿钳子也是完全可以的。拿钳子拧这个螺丝，逆时针拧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平轴装回去，先装这个排线啊。先拆的是屏幕排线，后拆的是天线，所以装的时候恰好是反的啊。先装天线，这个壳上都设计好的这个线的这个走线，完全按照这个走就可以了。先把这边平轴给装上去啊。右边安装好之后，先装这个摄像头跟屏幕排线。这种东西我们可以把它贴回去啊，对屏幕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。这个断了我们就不换了啊，这个确实不换也是可以的，它的受力不是很大，我们只要把平轴调松，这个问题就能解决啊。现在可以把屏幕装回去了啊。插这个平线一定要插到位啊，不要插歪了，插歪了会烧屏。屏上面有4个螺丝，一个角上一个。
们先点一下，保证我们屏幕没拆坏的情况下，我们现在就再装这个闭壳啊。因为装闭壳，我们也用个胶布贴，一贴的话就不好拆了。屏幕完好啊，没有问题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再用一个胶条。双面胶，这个坏平轴这个位置，不光是这款机器啊，就是像戴尔的 G3呀，也是坏的特别多。这样贴好之后，我们把这个闭壳我们也买的新的啊，把地壳装上去。这样直接往里卡就可以啊，都是卡扣的。这个下面用胶带一粘啊，就是严丝合缝，不会说这个会漏很大个缝啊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补上外面的2颗螺丝啊，这还有个胶垫儿。这胶垫儿的话，我们也要加点双面胶，不然粘不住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基本上就是很完整的、完美的把这个修复完了啊。过程可能比较啰嗦啊，我是从一个小白的角度给大家就是一点一点的讲的啊。希望就是你没有操作过的话，也能一次成功。我们现在装在机器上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平轴的这个松紧度。如果松了的话，我们现在也可以调啊。现在这样的话也是可以调的。先装上感受一下。注意这个频线啊，频线跟天线都是走这个平轴的下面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样的话掰动屏幕，这个屏幕不会自己这样掉下来，也不会自己塌回去。这个松紧度是刚好的啊，不要太紧，太紧的话对平轴还会坏。那么这个华硕飞行堡垒5的更换 A 壳的教程啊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留言问我。谢谢大家观看，下期视频再见。